黄晓明与 Baby 曾是大家看好的一对，当时黄晓明的浪漫总是让大家羡慕到不行。两人在2015年结婚，世纪婚礼更是轰动。可是婚姻好景不长，生下小海绵不久后，两人就频传婚变消息，虽然都没有正面回应，但也不见两人亲密或是浪漫举动。黄晓明的动态上也大多是一个人的独照。日前黄晓明还被拍到上夜店玩，23日甚至被爆出出轨消息，虽然没有被证实啦，但五天后是 Baby 生日，格外讽刺啊。不过黄晓明28日凌晨零点一过便 po 文写下媳妇生日快乐，附上一颗爱心符号，还算有心啦，也让许多喜欢他们的网友感动留言，一句媳妇儿打破所有谣言，请照顾好我们家 baby 啊，祝福你们一直幸福下去哦。但也有网友点破，怎么不见你帮他庆生， baby 有回复吗？而这两人的感情好或不好，真的是让大家雾里看花。非凡娱乐。